发我丘者诛。生为死之门，死为生之所，木门通向鬼门关，扰我梦者无骨还。凡人怕也就算了，你至于吗？大鱼吃小鱼，小妖怕大妖，这人之常情吗？这哪儿啊？手，摸够了没有？抱歉。沈老爷托孤托得这么认真，别推辞了吧，别人想要这种好事还求不得呢。啊，夫人不必试探我，我此生唯你而已，绝不纳妾。你叫我什么？夫人。这位大姐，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年轻的女子从这里跑过？你才大姐。小伙子，我收钱，不收葫芦。收你啊，白漂亮。果然是你。确定想出来吗？确定。好。你！我什么我呀？不是你自己说要出来透气的吗？我是个女子好吧，你也不能让我看你洗澡啊，流氓。凌霄派唐周，真身乃是九重天煞，万人敬仰的帝君，此些凡间历难，上神的记忆与仙力都被仙衣锁在了仙灵当中，虽然暂时将仙力锁回了仙衣中，但非长久之计，若要完全修补仙衣稳固仙灵的，唯有陨落在凡界的四大神器。打我打我，快把我打飞，越重越好，打我。汤天师，我的莲花花瓣有疗伤的奇效，记得打不过赶紧跑，别逞强，我们此生不再相见了，告辞了。我记住你了，莲花精白漂亮。白漂亮这个名字可不怎么样，又不好听，要不然咱们改一个名字。咫尺天涯觅旧颜，只将深情作淡行，颜淡怎么样？颜淡，厚颜无耻的颜，风轻云淡的淡，这倒挺适合我的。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抓不到那个骗走你一眼的黑心女妖，是不是？所以把所有的气都撒在我身上。来啊，有本事打死我啊！来啊！我就是禽兽，你再说一遍！啊！我打死你！啊！我打！啊！啊！救命啊！哎呦喂！进来吧。去。帝尊现已下旨，削去你的仙籍，抹除你的仙意，打落凡间，永不为仙。我要让你带着仙子的记忆，在凡间屈辱度日吧。我要把你加诸在颜淡身上的痛苦，百倍、千倍的还给你。我有才艺。才艺？听闻山主威名显，妖力无穷保家园，万里迢迢来到天，只求族长可怜见。我铁血忠心，愿奉献，愿奉献。Oh!
说的是我吗？我从冥王口中得知仙魔大战的线索，与天使记载不同。如今我想下凡彻查此事，还望帝尊准许。东极清离应渊帝君违反天规，在进仙大典之后被贬下界历难，不会保留你的记忆还有仙力，以便你在凡间行事。我此次下凡是来寻一个人的，此事非常重要，一刻不能耽搁。野兰山的妖族手眼通天，你要做了山主啊，万千妖族听你号令，别说是找一个人了，就算是找一根草，找一粒沙，他们也定能帮你找到。你情根深重，旧谊难消，我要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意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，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妖灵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，往后之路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尘花残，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夜望穿九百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九百年还剩多久？只剩三日。野藏，对不住啊，今日还是没能忘怀前尘，渡不了忘川水，又让你无法交差了。严丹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不必这么见外，我会助你渡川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知仙期只剩两日了，看样子我是忘不了了。你让仙籍官准备一本假名册，写明严丹已然渡川，平安去往凡界。严丹已经成功渡川了。今日我在渡川者名册上找到了严丹的名字。往后他应当与我再无关系了，我亦不该记怀于心，再生妄念。下界去找严丹了。你受苦了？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对不起，我以为我们可以一直这样手拉着手走下去，我以为我们永远是最好的姐妹，可我没有想到，没有想到我们竟然走到了这一步。严丹，你舍得将这沉香炉焚毁，定是对我失望透顶，可只有让你离开延续天宫，才能令你彻底断了情念。本君已查明，这毒便是你自己所下。严丹本不应该受刑，该上天行台的人应该是你。早知如此，宁愿邯郸之花从未开过。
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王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无疑取出你部分仙意，待其散尽，你便会忘记此女，之后刑罚自会解除。别走，燕丹。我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天界要借情了，情真的好痛苦，真的比天雷还痛不欲生。比起痛苦，我更不想忘记他。在迪亚那段时光实在太美好了，实在太怀念了。应援局，他是你掩虚天宫的人，刑罚如何由你来判定，但是此人居心叵测，绝不可再留在掩虚天宫。毒海仙官将严丹押入天牢，3日之后本君亲自送往天行台领罚。